这里是泉州的少林寺啊，不过和北少林相比，这里也不能称为南少林啊，因为当地人，就像泉州本地人，他们也认为是莆田的那个少林寺是南少林。OK 啊，不过这里也叫少林寺了啊，而且这里的也讲究重视这个武术，所以还有禅拳双修的说法，就是又要修禅又要修拳啊。这是它的山门进来。那么如果说你从那边上来，那边有个停车场，一上来就是大雄宝殿了，反而你会错过这一块啊。山门进来就是天王殿了，就是弥勒呀、韦陀啊这些天王啊，这边普遍都种榕树，寺庙里头。大雄宝殿应该顺着山势还往上，那么这里据说还有武术表演啊，如果你赶上合适的时候来看一看也是可以的啊。这个天王殿在修，大部分的游客都会从上面往下来，因为停车场在上面啊，也是统一的格式啊，晨钟暮鼓，天王殿啊，这个树长得好，这个榕树长得好啊，果然它这里写的禅拳双修啊，又要修禅又要修拳啊。少林禅寺啊，中国人的少林寺是情有独钟啊，其实也没什么，其实主要是因为这个电影太有名了，是吧？还有中国的武术太有名了，所以看见这两个字都会不自觉的觉得高大上，好像有和尚在做功课，也是石柱支撑木结构建筑闽南风格的。店里面也不方便拍了，大概去看一下。昨天一天看了7、8个寺庙，有寺有庙有观，还有清真寺，还有天主教堂，都在老城区里面。那么这边呢稍微远一点也不算很远了，就稍微不在这种老城里面。现在沿着山势往上走吧。到这里来完全是因为它的名字叫少林寺。大雄宝殿的后山有这么一个阁，一般在寺庙里头有阁的，大部分都是观音，有的是在中轴线上，有的是在旁边的别院里头。像昨天那个承天禅寺就是在别院里头有一个观音阁。那么在这个南少林在这个泉州少林寺的中轴线上面，后山上面这个也是观音阁。观音也能带来更好的香火吧，因为中国老百姓还是比较信观音的啊，各种求求子求财求平安都可以，大慈大悲嘛。今天是在泉州的第3天，今天中午吃咸饭，牛肉牛肚汤，每天都不一样嘛，换个花样。咸饭有好多种做法，也有不同的米做这里的咸饭就是什么香菇鱼干然后用的大骨汤一块做出来蒸出来的，反正每个店都不一样吧，做法不一样。我这个是牛肚牛肉汤。这里是泉州海外交通史博物馆，也是来泉州要打卡的地方。它的旁边呢是伊斯兰文化陈列馆，所以那边的建筑风格就有点伊斯兰风味了对不对 ？OK 但今天主要目的地是这里也可以顺便把那边转一转。这个厅介绍了
当时泉州港的进出口的一些情况吧。出口呢，当然瓷器、陶器当然是这个重中之重了啊。然后还有一些农副产品也是出口的，当年出口创汇的一些主要的农产、主要的这个商品。进口什么呢？进口一些珍宝啊，像什么珍珠啊、玳瑁啊、猫眼啊、金银器呀这些东西是进口。然后还有什么军事用品，像硫磺啊，像日本的刀啊，这些东西也是进口之列。哦，对，还有一个重要的进口就是香料啊，就是东南亚的那些香料制品啊。我们国家不有一个南海1号嘛，很有名的一个沉船，那个船经过考证，很可能是从泉州港出发的，这个福建的这种商船，不过就沉在那边了，沉在南海了。参观这里才知道，舵是我们国家发明的，中国人发明的。至于说那种更先进的，像我们宋代的时候已经普遍使用的这种转轴平衡舵啊，就是拿一个轮子上面控制舵的方向那种，在宋代的时候就已经普遍使用了，但是在欧洲直到18世纪末才开始使用，晚了700-800年啊。老祖先还是很聪明的，对不对？所以我们中华民族该轮到我们啊，重新掌握世界脉搏了。不光光是这个舵了，还有这个水密隔舱啊，还有这个龙骨啊，都是咱们中国人的发明啊，对世界的这个造船业的影响非常深远。只可惜中国在近代没落啊，没有掌握这个第一生产力。在这里还有各个宗教的石刻的展示呢，就有一句话挺有意思：在此大帝国境内，确有天下各国和各宗教派别人士，所有的人皆可按照各自教派而生活。也就是说，他享有充分的宗教自由啊。很多人说耶路撒冷是圣城啊，各种宗教啊的圣城。实际上在泉州过去也叫刺桐啊，因为这个城市过去包括现在嘛，也是到处种的这个刺桐，这个一个树啊。这个地方有各种宗教啊，佛教、伊斯兰教、印度教、犹太教、基督教啊，各种融合在一起，是相互之间不冲突啊，互相包容，和睦的生活在一起。所以说这个泉州或者说是刺桐城，是世界的一个宗教博物馆也不为过啊。在这里有各个年代的宗教的石刻的遗存啊，这个是基督教的啊，然后前面还有一个大厅是整个是印度教的，专门旁边还有一个伊斯兰的馆，所以说是很开放包容的一个地方。以至于现在世界上已经消失了的摩尼教，在泉州都有一个寺啊，叫草庵寺，应该是世界上仅存的一个摩尼教的这个寺了，有时间也要去看一下啊，草庵寺。OK 啊，从这个院子出来就是伊斯兰的陈列馆，所以说它这个真是一个中国对外开放的一个大窗口啊，很包容的一个大窗口。这里是伊斯兰教的在泉州的一个展厅。伊斯兰教是唐代的时候传入我国了，当时这个伊斯兰教的创始人穆罕默德派了4个使者前往中国，其中呢，第1个和第2个分别去了广州和扬州，那么第3个和第4个呢，就来到了泉州。那么这2个人呢，又称为3贤和4贤啊。然后他们死了以后呢，就埋在这里啊，就是这个伊斯兰的这个圣墓，在灵山那边啊，就泉州灵山，离这也不远嘛。伊斯兰教也是一个伟大的宗教了啊，在全世界的影响非常的深广啊，受众很多。国家的人口也是
很多的啊。像我去过很多伊斯兰的国家啊，就是以伊斯兰教为国教的国家。这里是泉州的伊斯兰教圣墓，因为这里面埋葬了当年的3贤和4贤，也就是伊斯兰教的创始人穆罕默德派的这个信徒到这里传教的，一共派了4个啊。那么第3个和第4个死后就埋在这里了，另外2个，一个在广州，一个在扬州啊。那么来泉州这个地方旅游呢，一般来讲景区都不收门票，收门票的景区很少。那么昨天在这个清净寺是有一个3块，这里不知道多少钱啊，应该跟清净寺一样，凭国岛证也是免费的吧。进去看看，这里的门票15块啊，比清净寺可贵多了啊，清净寺是3块。可能这边比较大一点吧。Anyway， 有国岛证也是可以不收钱的啊，跟人好好说说就行了，因为他们规定是带团才能够免费啊。但是刚才那工作人员也没有收我的费用。到这来主要是看一看这个3贤4贤的墓，也是它能够申遗的一个重要因素啊，因为表明了这个宗教啊，当年宋代的时候的这个宗教，伊斯兰教在泉州的发展和影响。在闹市里面的一块很清静的地方，因为这个地方叫灵山嘛。刚才远远的我看见有一个很大很大的雕塑在山的顶上，啊，好像是个马，不确定啊，不确定。非常大的一个雕塑。这里是一块风洞石，但实际上它是稳如磐石啊，一丝不动，风吹不动的。风洞石很多地方，很多名山上面都有啊，什么黄山呀、天柱山呀，还很多了啊，就是起名字叫风洞石，感觉很玄武，实际上很稳。再往前就是圣墓了，就这里。永乐年间，郑和曾经来过这里，在这里祭祀圣贤啊，因为这里是3贤和4贤的墓地嘛。也是除了这个，这个西方的这个穆罕默德墓地和阿里墓地之外的，最重要的一个伊斯兰教的一个圣墓，也是历史最悠久的啊，除了刚才这2位以外的最悠久的。让你看看。修缮过啊，修得很新。3贤4贤都埋在这里了。这应该也是伊斯兰教的一个圣地了，因为年代很久了，而且是圣贤人的。3贤4贤啊，然后这边还有当年郑和的这个行香碑啊，这个写的郑和的行香碑，他下南洋的时候，在这里专门来祭祀过、祭拜过。然后他写的钦差总兵太监郑和前往西洋。永乐15年5月16日于此行香望陵。也就是说，和郑和一起都来过这里。从形状上看，它这是一个
一个半月形啊，对，是一个半月形啊，半月形的回廊，怀抱着两位贤人的墓地，这么一个建筑设计。再往前面走呢，就是这边的一个丁姓，姓丁啊，丁姓大族的墓地，回族，他们家族是回族，私人墓地就不拍了啊。所以到这个地方来，主要就是看看这个遗址啊，跟这个泉州圣婴有关的这个3贤4贤的圣墓，还有这个郑和的行香碑就可以了，其他的好像就没什么可看啊，因为基本上都是私人的一些墓啊。另外这个地方可能跟昨天看的那个承天寺很近，所以承天寺的主祀塔也在这里面啊，简单了解就行了。好，伊斯兰圣墓基本上就这样子啊。我准备下一站去闽台园的博物馆。逛完博物馆，今天还有一个地方要去，就是要看这个木偶戏啊，提线木偶啊，是这边的一个非遗，所以票还很难抢哦，所以我就抢到了下午的，因为晚上没有抢到，也不知道他们都怎么知道的。